这呀，阿娘，已经甲斗嘴了。小还不灵啊！记丧命，哪有可能啊？再好生。拄只迄个人的形影，正是的小凡呐，我看分明。莫非是你啊？看错人，你司机啊反答，是非真。我明明看到阮囝的面，伊口中念念啊，伫在叫你有亲啊。小华无心，小华绝对无心。姊啊，我有哪希望讲吼，会当照亲像你所伫咧想的安尼啦，有奇迹通好出现啦。这是母子的情，我会感觉小华，伊还阁活在这个世界。对，林小环一定无死。敢有这个可能？我嘛认为是无这个可能。也毋过有真侪使我难解的疑问。一个人伫咧3年前就已经死啊，伊敢会阁再出现性？林小环死后这3年，你到底是伫倒位？我有我的厝。你的气势，为什么毋敢互大哥知影？毋是毋敢，是无这个必要。父母其实乡为重，有顺心梦绝不用。虽明3年的气象，鬼鬼祟祟，鬼鬼祟祟不平常。秋大分枝分西东，你为我用心帮好，我为将来做些想，转水归水，转水归水不平常。要若安尼，你甲我讲，杜兴客到底是啥物人？我毋知。我认为杜兴客就是凌小环。凌小环已经死啊。就是讲，杜兴客到底是啥物人？林小凤，杜兴客是林小凤。这不过是咱伫咧猜测而已。伊若是凌小凤，总有一天伊一定会找来。梁师兄，伊头一个要找的人，就是恁两兄弟。我利用我那爹去山顶钓丝情药，赶紧通知恁两兄弟来。我相信你也知影我的目的。先下手为强，
也无讲等伊来找恁时，先甲除掉，才袂有后果。文伯在，咱来仁爱山庄吹。好。喂，仁爱山庄虽然大细样代志吼，拢为仁爱为原则，也毋过你会知影哦，我若袂当啊，你讲爱来就来，爱走就走呢，毋是咧互你佚佗的所在呢。哼！啊无凌小芳是去甲你刻落什么骨头？你若要找小芳啊？哈？哎呦，凊彩好。嗯？那你嘛毋敢咧扯白白，你知影？迄两个是啥？哎呀，你也管伊是啥？哎！你若要找咧凌小芳啊，你爱知哦。着先问我看这个凊彩好有同意无？遐哪里是你同意？无同意。哼！我甲你讲哦，你了嫌了好，心肝了着我这个凊彩好的哦。你若无吼，我是咧正手衫，倒手衫，衫甲你锁起来，剩一粒仔叫安尼。差不多的，你是安怎？互我家己一人踮啊伫咧噗噗唱，哎，跳出来啊！袂跳，即摆骹手麻皮皮出来，我骹已经软糊糊，跳袂出来。无你看要安怎跳，你家己先跳。哎，你反型哦！你平常时上爱跟我做对头，无啊！你今仔是咧叫狗屎，啊！今日去踢着铁棒咧，你拢毋知影？迄两份的是啥物人？是啊，大刑警的大号叫师啊，甲二叫师啊，两家兄弟的。啊！叫你我出来！哎呦，你好诶！安怎？差不多的啊。啊，你若无先正经甲我讲。靠腰啊！拄则你着威风凛凛、杀气腾腾，袂输你是武林界势高手，啊你真冷，啊你滴滴答答讲袂晓困，我着找无空班我插落讲的。安尼哦。对。安尼要安怎？哎呀啦，老爷无伫咧啦。嘘，看看，老爷无伫，能不能只讲？好，老爷无伫咧，免我知影。乾坤无伫个，哪是阮兄弟吃？坐当欢行一顿，若找无凌小芳，绝对唔离开。出去！哎呦，你好诶，来这派。我要创什么？我们看你这3年来，甲齐英坤到底学着什么货？我学的是武学的真经，我学着的是为人处世的原则。遐哪里是你为啥样要化妆独行去，扰乱公安平静？你自称独行客，目的是什么货？我是毋是独行客，这毋是问题。恁凭什么要管着别人的行动呢？连这个刀！小芳诶，咱哦，等两步互伊去迷一下，互伊知影讲凌小芳3年前甲3年后到底是学啥物。我必须要爱遵守师傅的教训。我学的武艺并毋是争强好斗，我爱时时守义安明，事事积己事练，积心敬和平。小芳啊，你要好伊毋好，来者无先，先者无来，啊你无抬，到时伊会抬死你的。虽然因必须就我的父亲，杀死我的小弟，但是无法动我一个汗毛。
问你准受大名？独来独往流浪，无名无姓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来帮助我呢？我毋是要帮助你，这个江湖败类，我看袂习惯。我一世人做第一讨厌就是不孝不义的人。听顾下你的语气，好亲就充满就仇恨。无毋对，我满怀拢是恨。大概顾下，你有不幸的作物。比如讲，你的老爸被害，小弟被杀，你是毋是会愤怒？你就跟我同款的作品，所以你袂当了解我的心情。请问你是？独行客，我要报父之冤，土地之仇。是你的警卫跟我这里才同款。你的老爸也被害，小弟也被杀死。是。安尼，你为什么安联自在店的遮，无替因报冤仇？安尼，你敢会当对得起你的老爸？敢会当对得起你死去的小弟心？我听差不多讲有人来遮代志，是？毋是，伊是来帮忙我。伊是啥？独来独往、流落异乡的人。兴客，伊是我的小弟。小王，你敢毋是讲恁小弟3年前就已经互人杀死啊？是，伊确实死啊。你既然确定恁小弟已经死，是安怎哪会讲伊是恁小弟咧？小王啊，小王啊，小王，你倒位，我走，你倒位。我走。哎，等等，哎呦，凊彩哦，拜托，酒杯哦，紧看清楚。哦，我真有可能，真有希望，将来做你翁婿的人咧。啊，你安尼记来检检，安尼甲我烧着，我若死哦，你是会酒馆悲伤一世人。到底是咧讲啥？是甚物希望甲将来？我哪拢听无？啊，都将来做你的翁啊。哼，有希望的人啥你知无？啥？就是伊啦。凊彩好诶。嗯？啊，你是何我哦，要甲你小姐情缘夺来哦？哎，差不多。你是要白讲啥物？哦，小姐，你若无爱吼，我是要采取行动啊哦。你哦，若什么动哦，都拢无效啊啦。那你这个凊彩好诶吼，注定爱配我这个差不多的。哎呦喂！阮小姐若假使讲伊真心真意要爱伊啊，我就牺牲让伊啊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梁家兄弟联手，也无法度人对付着伊凌小凤。有一个稳重的面目，神秘的怪客出现来帮助伊，所以神秘怪客，是毋是独行客？身手不凡，但是唔知伊是啥物人。姬公主，你若想要名震江湖，就把握这个机会，拍败凌霄峰，夺取英坤出鞘。姬公主，你唔敢记凌霄峰，
是毋是你无胆，才毋敢甲伊见面？杜前辈，你有啥物意见？杜老前辈无伫咧，你是长子，这个代志应该爱互你来做主。铁公子，你算起来是我未来的囝婿，这个威胁，甲凌霄峰要交战，你若是无把握，好啊，莫搁讲啊！大家去准备，一克到恁的山庄，我要亲手制服伊凌霄峰。李公主，我先讲你，可是你若是真心对待我，就莫去找伊凌霄峰。你是惊我死在伊的剑下，或者也是惊伊死在我的姓下？我希望恁两个拢莫死。你要嫁伊，我会阻碍。我要娶你，伊会唔甘心。今早晚总是爱死一个人。要哪呢？不如互我家己死。南阳小姐，你若死，我会伤心一世啊！伊也会遗憾终身。李公主，你莫互遐人利用你好？我会用利用。南阳小姐，我纪家良有我的目的甲主张，我非去不可。你匹夫之勇，为何恨阮？南阳小姐，你若死，我会伤心一世啊！伊也会遗憾终身。李公主，你莫互遐人利用你好？我会用利用。南阳小姐，我纪家良有我的目的甲主张，我非去不可。你匹夫之勇，为何恨阮奉劝公主？大事收拾困难，独行怪客，自听命，敢是小风啊，会思量。我为的好奇，才去探真相，恁爱山庄问断肠。纪公主，南阳小姐，我非去不可。哎呦，这切生真在死我，也是杨坤受去，
因一个啊一个拢会无命通倒转啊！阿公，你赶紧想办法叫因倒转来。强硬来不及。不过你要目睭紧紧，看阮阿爹甲我情因白白去送死心。我比你较紧。冤水救不了近火啊！阿公，敢讲因真是拢会死伫咧齐永坤的手中？若徐永坤受去，代志就大了。回门啊！回门！回门啊！回门！无人敢来开门啊！唔敢开啊！唔敢开门。哈哈哈哈哈！季公主，你有看？听到你要出面，连门都唔敢开。我看刘晓峰伫咧仁爱山庄所学这3年的武功，我看是如此如此呢。仁爱山庄的名气虽然是大，也不过着咱正气大。齐英君的名声也不过是如此如此，大有虚名啊！门我拍，若是唔开，甲斩破。好，开门。迄毋是咱这队。哎呦！顶摆敢若伊甲伊尔两个啊，即摆哪会？这摆加过来。啊娘喂！唯一的了，卖收到。等下，叫凌小峰出来。啊，阿姨，伊个，我不知道。